大家好，我今日會練5首兒歌。第一首兒歌，張開眼睛，張開眼睛，藍天白雲看得清。張開眼睛，彎彎月兒閃閃星。張開眼睛，看到各樣新事情。合上眼睛，睡個好覺到天明。第二首兒歌，看電視，電視節目多彩多姿，有聲節目有趣益智，有聲節目兒童不宜，節目好看適可而止。第三首兒歌，垃圾的家，垃圾在找他的家，有誰可以幫幫他？大家來想一想，垃圾不應在街上，他的家是垃圾箱。第四首兒歌，魔術師，我是小小魔術師，夠瓶夠盒有意思。變出花瓶送媽媽，變出相架送爸爸。第五首兒歌，地球先生，地球先生沒笑容，太多膠袋在肚中，消化不了肚子痛，不想地球病更重，膠袋從此不濫用。拜拜。